那个被单位要求每天发视频的小伙子刘英杰，从小雨姑姑那里来我这里啦。他之前就说想吃芸豆蛋糕，这必须得满足啊！这芸豆蛋糕营养丰富，口感轻盈，颜值也高，而且还便宜。嘿嘿，省钱啦！只需要蛋清、柠檬精、玉米淀粉、白砂糖和食用色素等4种材料，就可以做软乎乎、轻飘飘、温温柔的芸豆蛋糕啦。先记得那么整，到白砂糖用概率机大发成这个样子。零失败的关键一定要塞入这个玉米淀粉。干嘛？一丢肚子食用色素，还是第一次做彩虹的芸豆蛋糕哎。哇！不是给刘英杰做的吗？啊，又做了一个给他带去啊！芸豆蛋糕，不是应该吃火锅吗？看他吃的很开心，我就放心了。吃饱了吗？饱了呀。那我们去吃火锅吧。